一下橄榄油就好了哈。橄榄油最近发生在我们家的一些，我觉得还蛮不错，让我蛮惊讶的一个效果，就是我儿子跟我女儿我儿子前一阵子感冒，然后在学校就咳嗽了1个礼拜，后来从学校回来之后，晚上要睡觉的时候还一直咳。我说你咳多久啊？他说咳1个礼拜，没时间去看医生。哦，好，那我就想说，我手上刚好有橄榄油，我说那你现在先喝这样1瓶，我请他先喝1/4，先喝1口。好，要睡觉的时候还在咳，我说我拜托你再喝1口，就大概喝半瓶了，睡前喝半瓶这样子而已，整晚都没咳，是不是很神奇？很神奇。我真的也很感动因为他咳1个礼拜哦，后来他隔天早上，可能他也自己觉得喝了有效，隔天早上起床，他自己就那一天就把1整瓶慢慢把它喝完了，对，算还蛮听话的。那再来就是昨天晚上，我小女儿小1而已，她有时候喉咙不舒服或者是咳嗽的时候，她也会主动跟我说：“妈妈，我喉咙不舒服我就知道说她要喝橄榄油，她自己敢喝了现在直接敢生饮那昨天晚上一样，其实感冒已经看2次了，之前没有油啦那已经看2次了，其实已经快好了，可是昨天晚上突然间又咳起来的，天哪，还好剩半瓶，家里还有剩半瓶，你知道吗？他已经睡到一半睡到一半还一直咳我说天哪，我晚上不用睡觉了，对，我就跟我们家爸爸说，桌上还有半瓶，赶快。还有剩下一点点，我其实还有半瓶，我说还有剩下一点点，赶快拿来给他喝，他就直接给他灌下去我太多了啦，还有半瓶那就来不及，已经灌下去了，那就慢慢吞下去，真的整晚都没有咳，我觉得太棒了，真的是天然抗消炎，真的对喉咙真的非常好，很棒。那再来就是今天早上，我婆婆她。可能低血压又犯了所以身体就全身无力了，连爬楼梯都没办法上去，就只能扶着他慢慢走上去。对，那在上去之前，我就请他喝个橄榄油，也是喝个1/4，那还有喝1包红参，我想说让他补气血一下，这样子就让他先上去休息。那后来中午我煮好饭之后呢，我想说。那可能还在不舒服，没办法下来吃饭。可是当我要出门，刚刚要来集会的时候，我婆婆竟然下来吃中餐了。通常像低血压这样子的话，她可能会一整天都在床上没办法起来，因为会晕眩，对，而且全身无力。我不知道是不是有喝这个跟喝我们红参，因为我觉得这他以往都是太好了，太多了。我跟他讲说，这营养成分太好了，而且两个都不是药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们都是这个也是天然的，对，所以我说2个一起喝没关系，因为我婆婆是吃素，所以也算是人家说了，偏素食的基金，对不对？你就是红参加橄榄油，对，而且你看早上不舒服，中午竟然还可以起来吃中餐，真的很棒，推荐给大家。太棒了，贵。